们呢其实是我们的医生 Mr. Teo 来负责。然后呢，他是我们的一个就是有睡眠障碍的一个病人，他过去呢几年来都因为自己的很严重的打鼾声呢，自己觉得很不舒服，然后也影响到家人、太太呀、孩子啊的睡眠的素质，所以呢，几个月前他就来找我们，叫我们跟他做一个治疗。Hello, Mr. Teo， 你好。哇，这个是太严重了哦。其实如果睡在我旁边，像我太太这样，她每天都在 complain 为什么你睡觉这样？所以我就没有办法，就找Dr. Chen帮忙下来所以他跟我配了这个自从吹了这个，我的那个呼吸全部是很平。就是说，好像我记得你曾经有说，你自己的打鼾声是大到有时候自己会被吓醒的那种，是吗？这个是很时常的。所以呢，朋友们，如果你有这样的情况呢，你就不要一直想说，我打鼾是因为我很累，然后我睡一下就没有事哦。很可能就是说，你打鼾严重的时候，你那个时候你喘不过气来，可能你就会有不幸的事情发生。每天就是等着傍晚，希望可以回去明天睡一下这样觉得很累，来 no mood 来的是吗？就好像 no mood，我知道你的那种感受，变成你一整天你很难 concentrate， 很难集中精神去做你要做的事。我自从202010月，大概这时候我穿了之后大概4个月了吧。4个月了好，Mr. Teo 呢，其实是之前有来我们治疗，然后我们就给他一些 temporary 的那个appliance 先试试看，因为我们要他比较适应，所以当这个正式的那个 appliance 来的时候，其实他开始戴是去年的10月。1-2天内过了，就是好像没有感觉了，就好像习惯了。前面的1-2天是大概是怎样呢？会痛吗？痛是没有痛只是好像一个东西在那边就好像你戴假牙这样，有一个东西在嘴巴里面，然后可能会流一点口水，这样是吗？我可能是少了很多，因为我如果听我太太这样讲好像是我没有睡觉这样，但是我在睡觉，所以他们听不出是我有那个自从你戴了这个，太太是跟我对待说，你的睡眠是很平静，然后他也不用这样担心，他自己也可以好好睡。当然是了，肯定的，因为我们都看到你的气色好很多然后我记得以前你刚刚来的时候，你有说有一些吃东西好像 indigestion 的问题、消化的问题，现在应该改善很多吧？不成问题现在胃口也好很多。很好哦。那个我会你知道一下，我这个每天的勤劳去做了这样。因为我们知道Mr. Teo 是一个很好的model 模范的patient因为他真的是很勤劳的，就是做一些舌头的运动因为我们要我们的舌头比较灵活，我们的舌头就会放在比较正确的位置，不会退后后缩，然后阻塞到我们的呼吸道。我们也是有教 Mr. Teo 一些运动，把他整个的脊椎拉直起来。当他的脊椎拉直的时候，他的呼吸道、他的 airway 也会跟着拉直，这样他就比较更不容易阻塞。当然了，这个因为是帮忙了他们因为睡觉都是很重要的对，因为如果睡眠不好，会影响到很多那个疾病的发生如果你身边的朋友有打鼾，或者你身边的朋友睡觉的时候会停止呼吸的话，可以告诉他这个东西要早一点去治疗，早一点去解决 ，before 就是悲剧还没有发生之前。然后我们都希望通过这个，可以大家睡得更好、更健康，而且可能就是我们的分享呢，可以救到更多的人。好，谢谢Mr. Teo，谢谢。